手游酷玩。蔡文，你这么开心有啥好事啊？这个周末我约了坚果和豌豆射手他们去海边度假，你要不要一起来呀？哦，去大海度假，我最喜欢大海了，我这就去问一下我爸爸。爸爸，蔡文他们要去海边度假，我也要去。不行，都是些孩子，多危险呢。不嘛不嘛，我要去。你就那么喜欢玩水吗？对呀对呀，爸爸，你就让我去吧，好不好嘛？让我好好的想一想。啊，那你以后就负责洗碗吧。想去玩水就这么难吗？我想去玩水，喜欢记得点击订阅哦。